这车电跳闸，我们把它挂上去。他放了几个月？放的时候你用的什么水？就是这个纯净水，净水机净过的，这个锅不容易坏了。用这水还好啊，堵了它不会跳闸，知道吧？这个很快。好电。这锅沤了。你这个看起来还挺新的啊！哦，要命了，坏了！锅有啥毛病？这自来水用完以后水也不放，是泡的里边。这家电还不好找，家电便宜，养活不了这些人。是。摇摇它漏不漏电？放了几年了呢？放了多少次了？大半年了吧。啥漏电？走到0这儿就说明短路，它往这边越大，数值越大，它这个越，它往这个数值大的地方跑就不漏电。这个好大，正常这个155应该115度。它这是不锈钢的，你知道吧？焊锡能粘铜和铁。老板，哎，显示器能不能修了？可以修。他的那个电脑上都用着了，然后就像烧了一样，就是只显示几种颜色，没有画面了。几种颜色一直跳？对，红的、黑的，还有啥颜色？蓝的好像是。你现在确定你主机好的呀，坏的？对，主机是没问题。你换别的显示器试来没？换别的显示器都可以。哦，那就可以修。啊，对，可以修。大概拿过来检查检查，看是啥坏了。做给大概多少？看50万左右能不能修好。我知道了。嗯，好嘞，可以找那个。用工具其实简一搜呢，我。玩的还没。这是差点。回电嘛，那坏了。哦，好，就这样。去那个五金店买点除垢剂，倒到里边煮一煮，就从那倒水，要不然排水孔排不出，只要全水够不了。好了，给50。好嘞，小区里边净水用我的水啊，净我的水，不要用自来水。就是要你先说。检修必须查最快了检查。这叫水平仪吧？按键是0。然后呢，自研仪器跟测试啊。这个没反应呢。我知道你什么仪器。有品牌有名字，达文西牌子的。
绝对可以。他们这儿口号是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油家电都是小 case。这个东西千万注意这几个丝儿不能断了，不能碰了。无论自己拆谁拆，那丝儿不好看。好了，装起来了。这个是接触不好是吧？都一样。一两下自己就倒来了。好嘞，慢点啊。就是要你先说。检修必须他最快了检查。开关和这个温宝都坏了。都摇摇晃，我都能紧一紧。我给你换的瓷的，都塑料的，不耐烧。看1200瓦，5个电流，先放那儿啊。哎，好，收费10元。哎，你看什么东西？这个线要被狗咬过一下，现在是动这么弯一下它就行了，不弯就断了，就这一点。这个吸尘器还不错呢，看起来。你找上一根超高温耐软、超软就行。那也是，传统的。这个好。没问题。好了，拜拜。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修解经电视都是小毛病。飞利浦再更上个电池。人生啊，突然穿过这一辈，下辈子我见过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期待，有人知道不会有太多其实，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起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啊，充8小时回去，激活一下电池。30元。好嘞。创维的55寸电视，黑屏，隐隐约能看见图像。大概看到啥情况？牌子是创维55G6。拿盖的时候这样，因为下边有线路，看一下。把背光线拆了，现在测一下灯条，看符号，黑线是正，背光灯条坏了。非常完美。有人期待，有人知道不会有太多其实，用最简单的橡皮能打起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啊，
不能放过这一次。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当作的心事在积水内心坚强的城市，擦干眼泪，陪着麒麟走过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背光止血。插到位，咱们试一下机子啊，行了，开机，点亮了啊。装满。谁不是奔跑在黑暗中，泪水坠落在光，也曾经眼过水，也曾被人眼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步？下辈子我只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虽然有人以后不会哭。去把原机电流给它调小，这样会增加灯管的寿命。调小电流亮度，按不影响收控。不能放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虽然有人依靠不。按脚。哎，老板是干啥的？这还响。说这个，对，这个是达芬奇款，要你命3000，哪边不转？起的这边。我插上电，试试。有嗡嗡呀，听见？啊，就是不转嘛，起的这面它就不漏水，转的这地方漏水。轴坏了，没动它就能坏了。时间长漏水，一个锈死咱们，光电机转，这个曲轴坏了。哎呀，好了，拆下来了，给阿姨配个这。防止漏水。来，上点油。不知道它漏不漏电，两个电机都不漏电啊，两个电机都通。好，九阳的。插上电以后老闪那个 E2。九阳的电池就容易出现这个情况，这声音就不正常呀。这应该散热器坏了，那么就是主板上给它供电不足，导致它有问题。九阳的电池它还是来说比较稳定的。这个正常一扒拉它的没有一点杂音，呜，而且转的特别柔和。这是没反应，这个就是给风扇供电的。修不修得多？20块钱就修好了。
3天吧，修个电流。好，慢点啊！你小过机顶盒是吧？开了键指示灯不亮。哦。这电源板坏了。对，这个东西不用你的关电源了，断220都行。开关上有个插座关了。亮的就可以了。实现频道数字值，开机的待机嘛，当图像数字值识别到频道啊。好了，可以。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修家电都是小事情。飞利浦挂烫机，这挂烫机啥毛病？一插电就顶保险，插电就跳闸。漏水了。对。一般的好几多了，这个。是啊。你把它放一边。这灰的这种东西，我就很纳闷，应该自来水才有这种渣渣的啊。应该是跟这个锅里边这个发热体产生化学反应了。这个漏电的话，这个就报废了；不漏电，咱们装上可以继续使用。发热体要漏开电，这个神仙也修不好，腐蚀的太厉害了吧？不行，都漏电。飞利浦原装的，这个成本价195，评论区给出个价格，收费多少比较合理？原厂原装的，一模一样。换这个挂烫机加热圈，必须把这个大条件清理干净。好了。灯不亮，有一个灯不亮，有两个松的。这底座都烧烂了，是不是？你只能拆了改。上海多星的原触点，装一个是一个，很少坏。多紧。声音。多少钱？20。够。再不合适过来找去啊。对，今朝的上水啊，转向不灵，给它换个转向电机。
加热没问题。加热没问题。哦，50块钱。好，谢谢啦。好，慢点啊。今天这电线接触不上了吗？有点就是。1800瓦8个电流，这个买的就贵，这个200多以上了。这个我看现在500，这个吧，告诉你说，这个材质这个做工，这个全不锈钢的都在300、200以上，它都能仿那个美国西屋的600到1000块钱之间，到了。压面机吧，对，是网友从抖音上找见的啊，咱们给网友拆开看。这个充电灯就不正常，它一直充不满电，它一直红灯闪烁。挺好，没进过水。我们家里就是它进水了，就拿那个纸擦一下。新到的万用表啊，显示清晰度好，调到这个16电压，看一下这个电池有没有电，没电。这个正常是2.4伏、3、4、12伏左右，只有3.5伏，没充起来，1.9伏电，没升起来电压。有点漏液，它这种小型的电池，这个通病焊接当中，这个电池就焊穿了，它电池里边电解漏。0.45，电池都废了。测一下这个内阻，20毫、17毫、16毫。菲尼瑞士的万用表，它4角挺宽的，看这样也清楚，这样也清楚。只要在这边焊过都漏，看它跑水，看见没？换电池吧。不能分我的意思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虽然有人低头不回头来做心事，跟最天真的相比，都能打起很多的精致。好了 ，OK。不能分我的意思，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当初的现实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，那当眼泪随着心里痛苦的日子。不能分我的意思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慢点。充电瓦数是11瓦，0.09个电流，12伏，没问题，好东西。修好了，这个多少钱？50块钱。好。主要是这东西你要重新买一个200多了。200多了这个啊？哦。发微信检测仪，充的，遇水不狠，家电不稳。小米的除螨仪，插上电没有反应，带紫外线杀毒的。我先给你吹灰。你这个就是主板坏了，测了一遍啊，几乎上没有短路，但是它不工作。电源电路好的 ，CPU 控制电路不正常啊。
看一下型号是多少，46409.2。可以。芯片焊好了啊，通电4级。更换芯片完美修复完。你好，万利达的电水壶，壶好的了，耦合器坏了，10块钱。灯儿亮了啊！好了。消毒灯摁进去以后转3一下啊，哎，转动了。这个卡扣先装下边啊，往里推。消毒灯也没问题，电炒锅通电没反应，换个中间这个温控啊，用限温器。全新这个换一个，这个漏不漏电啊？没问题，这边不漏电，直接给它换个字就行了。发温器检测仪，好的了，冲的，好的，开关也好的了。2000瓦，打耳果不漏电 ，OK， 修复完成，10块钱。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。看看这大爷这 DVD， 大爷说换的光头还不行。DVD 故障，这个进出仓进去出来，出来进去。下辈子我是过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气囊，有人一朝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相机就能把你我的真挚的一生。我的心事有时候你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有点也是。进出仓毛病也好了，读碟正常。款50元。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65寸的下普电视，屏幕闪一下就黑屏，按背光也没反应，应该有字符显示，又闪了下。早见到屏的线拔开，然后点灯仪测试一下灯条好坏。只要有些组件出现偏差，就是确认灯条坏了。确定灯条坏了啊！
一个夏普机子，一个是 LG 机子。导光板通病啊，灯珠长时间烧得过热，把这个导光板烧成这黑色的小坑，我们给它把这黑点给打磨了，让它透光性好点，弄点去。买个这导光板也不便宜，又给客户省了最少200块钱吧。烧坏的黑点打磨掉以后，透光度特别好。侧面或者底部灯条，这种灯条 LG 夏普电视用的多啊。把边上的残胶处理一下。谁不是奔跑在黑暗中，最是弱的光？别人听见歌声，也没人愿相爱，在这黑夜自己冰冷中转发。什么能不能分我这一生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我们开一下机。好了，灯条亮了。不能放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听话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讲题讲我的咱们把这个电流稍微调小一点，延长的灯条的寿命。夏普 LG 背光板为啥下边发亮？这种电视机的通病，如工作时长期高温，把导光板烤裂了。导光板成本也比较高，所以说用户没选择更换。声音大点。这台夏普65寸的电视维修完成。